天哪，这是我见过最奇葩的房子了。我隔壁都是要对我的房子，你看把水洗了完，我这里冲上来了。你看这是我女朋友房子啊。我晓得你好久回来嘛，我不是你的第二天吗？租户外出一周，房东他竟然悄悄进房子，把人家小女孩的水电气全关了，还说为了节约，想看一下。结果小姐姐回来后，家里的东西无一幸免，全部坏了呀，脏得不成样子了。找房东理论也说不过，只好请我们来做一次全屋保洁。你看这些没办法，抹布根本都擦不掉。要是不解决东墙，你们还敢用吗？再简单清洗一遍。要是没有收好，你真下不去手了。小姐姐都不想住这里了，无奈又交了1年的房租，只好忍着。如果是你会怎么办？本以为上面已经够臭了，没想到，天哪，在厕所有鸡，客厅堆垃圾，你敢相信这是婆婆才来半年的房子啊？如果我说，你会不会以为这里是垃圾站？首先要解决的是备品，拍这些够不够这个东西啊？没想到后面的人家婆婆还非要带起土鸡，主人实在受不了鸡又臭又长，要我们来去后面把事情家里这些人做完的地方才能印象就变了。前几天还有人骂我作秀，说我拖的应该是拖，你看这是拖吗？拖下来的吗？让地球都人刷不起啊！看着满天的真的是可惜呀。现在来打房子有很多法题咨询了，说你初来乍到的，气氛不强的，你把人家家里基本上让人家肯定不高兴，就不让你住的呀。对付厨房这种老房子，就得我挑了，都老了，不知道有多少人过年回老家，家里的是这个。一看这满清想不想我老板的天然气的手法两下收拾出来，你看这套台居然还有杯咖啡叠起来放对了多可惜啊！终于收拾出来了，看像不像重新装修了一样？今天找他前往第3个月，给大家看看这个游戏到底有多有气氛的了。就说过年有亲戚家。
哥辛苦你了，你也该做个全身是他了。你看这老头子就了，是不是？就是气象大师。新年新气象了，小家伙们也要干干净净的美美呀。说这套装潢船，没想到地方不一样，也让人看来心情愉快呀。大的学习，今天真的学会了。平常洗油机啊，报价都是160一台，昨天也是我疏忽了，没有细问，结果今天来一看，我直接傻眼了呀！也开干吧，先将表面的油给铲一铲，这些油啊都快干脱发了，一看铲下来的像不像肉皮？接下来就是咱们的炒肉粉儿，兑进这里面，焖上去就充实，这往下推啊，这效果不用说都能看到，真的保温都是反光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昨天敷好的锅，还记得这个水壶吗？这个是我们最黑的锅。芊芊家政这么久了，总会遇到不可思议的事情。他在抖音上约我们的时候说他已经准备好了，没想到居然是刷50口锅。不过我是一点不怕的，黑锅底我们也洗过很多次了，只要用对了方法，再来50口都不怕。希望这个老板不要随我，兑现承诺，不要让我白洗了。哎，大哥，怎么样啊？这大哥都看嘛。你查下，冷子查下。我承认，你们这个确实洗得干净。可能是我们着急加了噻，那会儿。那可能嘛，我专门配给人回收的。原东不说，3000块钱你拿到。我也是为了证明我们的真实和信誉哈。走，老何，来排骨。哎，帅哥，打扫卫生了。终于来了，你们迟到起码让我死堵在外面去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路上大雨了。赶快，我想请女朋友从老家过来，下午到，能不能出去靠你们了哈？我去送外卖了。你这边是空气有洁癖人哈。这也能有洁癖？7平米的房间再脏能脏到哪儿去？看完视频绝对让你大吃一惊。今天是一个急单，还剩不到3个小时，外卖小哥的相亲女友就要来了。味道虚了，我的天哪！小哥找我们来做保洁的要求是速度快，不仅要打扫的干净，还要表现出小哥的洁癖，能干，爱收拾屋子。哎呀，打码！看完视频，你觉得咱们打扫出来的样子能达到小哥的标准吗？哇，好多外卖啊！外卖爷爷吃外卖吗？
看到床底塞满的外卖垃圾，这怕不是外卖小哥在床上睡觉，老鼠渣男在床底建了窝。小哥也说他很重视这次相亲，毕竟快30岁了，一没文化，二没水历，又是从小城市里出来的，相个亲都只能靠老家张罗。他一个人在大城市里，连生活都是冰冷的，回家没有熬好的粥，没有温暖的家，只有黑黢黢的房间。所以他格外珍惜这次机会，也一定要争取把女孩留下，有个属于自己的温暖小家。虽然合租房只有7平米，但真正把空间用到了极致，每个角落缝隙都有垃圾跟污垢，佩服佩服。哇，它这个里面啊太多虫子了，我们用这个除虫剂给它除一下出来。都说透过房子能看穿一个人，让我来考考大家，你从哪里能看出来外卖小哥是个踏实能干的人呢？这就是一个20多年没有打扫的农村厨房啊！我赌你见不到比它还要脏的了。看看这灶台，你会不会以为是泥巴土灶？直到看完这个视频，打扫过后，我都不敢相信这是同一个厨房。先用钢丝球过一遍，特别顽固的就得用小铲刀了。这黏糊糊的骨灰，像不像你爱喝的黑芝麻糊啊？有没有人能告诉我是怎么把这个灶台用成这个样子的？真的是没有想到啊！这灶台居然是贴了瓷砖的。你看这洗过水像不像咖啡呀？现在登场的是我们30年都没有洗过澡的老灶台先生。来，我们先给他推个背，再上个搓泥宝，就干净清爽了呀。小球球啊，你们先出去耍哈，我帮你把这屋头打扫干净啊。这清洁剂配上去，好像我老婆喝的那个芝士奶盖哦。如果说是你，这桌子你还要吗？剩种方便算了，我还想多嘞。家里这些小东西收拾来洗洗，全部落满灰尘。表弟呀，哥哥也只能帮你到这么多了呀，不知道收拾成这样，你女朋友回来会满意吗？见过乱的，见过破的，这么脏的厨房你见过吗？关键今天的客户还是一个全职奶爸。其实我每天都打扫了的，主要是来家里小孩。说实话，打扫全过程，我们两个大男人头皮发麻的。看完这个视频，估计没有人会觉得在家带娃是件轻松的活了。这个不是估计已经去3、4天了，你能相信这视频？打扫吗？这位房主想必是个爱热闹的人，家里居然还做了这么多的小动物。厨房墙上贴的这种塑料膜真的太危险了，有没有宝宝知道是为什么的？说实话，洗这个灶台的时候，我感觉像是在破坏文物啊！这个一直忙活，浪费了呀，真可惜。这还有这么大一堆冰可乐，真是浪费。老表都见怪不怪了，还能遇到这样的事情。记得不要在家里就这一脚踩下去呀！今天真的是深深体会到了，我老婆平时多么努力，有觉得我们收拾的还可以的，记得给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我们好吗？哎，做家政的，家政的。我那天过日子，
把我当外人。如果你第一次去男方家，发现厨房是这个样子的，你会怎么办？做家政这么久了，舅妈家这个厨房，我看了都得叹气啊，都有点不知道该从哪里下手。你绝对想不到这灶台打扫出来是什么颜色的。这油污真的太重了，用上专业的清洁剂，得用大力才能刷下来呀。这黏糊糊的，就像黑芝麻糊一样。你看这锅水像不像咖啡？为啥炒菜的锅能这么脏？这灶台真的是绝了！先用铲刀来验，你听听这个声音，就知道这锅堆有多厚了。哇，冬天还能看到小强，真的是绝！要上开会了。泡泡好像奶盖，多次看出来发现它居然是原绿色的。大冬天的，毛毛汗都给我干出来。所以还是做到了终于。我这厨房也用不到吃的，你先吃吧。唉，舅妈还是了解我的，打小就爱吃泡面。过年去亲戚家，你会帮忙干活吗？本来以为要打扫完了，又看到这锅碗瓢盆全是灰，顺手收拾一下吧。表弟呀，哥哥也只能处理到这么多了呀，不知道说嫂子呀，你女朋友回来会满意吗？哎，等一下，厨房间打扫干净了。打扫得可以，不担心。我等一下到你们2点再去吃饭，就不留你了。花了400元，把我原东家的阳台改造成最浪漫的画面，因为今天他要求婚了。东方的还是多好，真我娘不高。老表说希望改造出来的阳台能够温馨一点，最好是没有抽烟哦，这样他和他的女朋友就可以在阳台约会了。我都觉得他这个人大呀，我有点担心，我改造出来不好看，没想到最后的效果真的惊艳到我。老表和女朋友认识10年了，他们俩也经历了很多事情。最开始家里很多是反对的，觉得这个老表只能吃苦，我也想到我老表身材还行，女朋友瘦瘦高高的，首先身高长得本身就很大呀，父母都想让她嫁一个1.8米的大高个，带到家里。老表也是从农村出来的，初中毕业出来就开始打工，没一个不好，父母省略了梦想，一切都靠自己。还记得当初认识老表的时候，他还在微信上面办事，非常沉默，也不爱说话，做什么事情都没脾气。两个人在一起经历了很多艰难的日子，才一步步步的走到了今天。所以老表非常感谢我，自己走着给他，没有给他的伙伴，他还是那个工作，每天自己烧火去打水皮。所以任何一个男人的改变都离不开辛苦默默付出的女人。铺上花花草草，点开热水灯，再放点小火锅，没事的时候可以在这里享受呀。最后画上气球，一风大到天堂。看看最后的效果吧。这种双向奔赴太有感了，人来看到我们的爱，自己也会感觉到幸福。希望老表和女友的幸福能够天长地久。好久没来了。今年不做保洁，基本看老婆的，来保洁上。大家最近日子怎么样？结婚没3天，为什么你可以出去？这一年经历很死的，我也赚了一点小钱，所以有一点开心。那里有蛋糕哎，是不是蛋糕？去看一下那个抽烟那个店。一直很愧疚，没能给老婆一个婚礼，
没弄准，趁着今天逛街，我决定在遗憾路上辛苦也希望新的一年开心快乐，谢谢。企业的东西啊，就有那种人重要感的事情，好好的一个家。我们做过最让你伤心的事是什么？我估计怎么都比不上今天这个男主人。3天里还跟自己老婆说要同房结果把他老婆给磨跑了，2个人又是吵架又是分手，房子也没了。我在现场听到这些话，都忍不住替他老婆感到悲哀。男主人直接给他老婆贴上了心里有鬼的标签，好比这么一大盘脏水泼过来，还问人家为什么不躲？难道真的越是亲密的人，越会挑痛的地方戳吗？房子除了摔碎的东西以外，那地上都是干干净净的，看得出来，女主人平时操持家里也是费了心的。现在不管做不做这个亲子鉴定，最受伤害的还是小孩子。看到屋子里小孩的玩具，所以心里真的很不是滋味。本来好好的一个家，就因为男人这么一点想法就散了，真的太可惜了。更可悲的是男主人事后的态度，可能他不知道，有些事一旦污名化是说不清楚的。哪怕男主人得到了答案，女主人心里也会一直有一个气球，迟早会炸。是男人都不会换位思考吗？明明这些话，这种是会对女人造成大大的伤害，却从不见他们说。有那个空闲时间想东想西，还不如多替自己老婆想想。这样一个家的矛盾，起码减少90%。我们打扫了一下午，心里也沉重了一下午。看着整洁干净的屋子，我们想跟男主人说，虽然我们能把这个房子还原，但这个家不是靠保洁就能还原的啊。第一次被客户撵走，我猜你家打扫卫生肯定会疏忽掉这些重要的地方。看完视频的姐妹，快去检查一下你家的这些角落吧。橱柜绝对是我们平时打扫很容易疏忽的一个点，你来看一下这里面有多脏。大家好，我是狗王。今天的客人未来丈母娘突然要来，由于第一次见面，让我们打扫干净一点。这个油烟机表面看着是不是不脏？来，我给你看看里面。你信不信我可以把这个油烟机恢复成出厂设计？来之前我也看了图片，还以为今天轻松了，没想到还是武汉。这些巧克力脆皮全部收集起来，你看视频是不是感觉很轻松？其实我的手都快废掉了，不过看到擦出来的变化，心里就舒服。有个问题想问大家，你说能把厨房弄得这么脏的人，他到底是勤快还是懒呀？哦呀，原来他这个地砖上面不是什么提示，原来是够。这要是被丈母娘看见，还得了。加点奶油，搅拌一下，感觉自己像在炒酸奶一样。这橱柜门怎么还贴了螺丝呢？丈母娘来看见了，可不好。没想到吧，冰箱底这么脏。窗户也擦得亮亮的，厨房收拾成这样，你说丈母娘看见了会满意吗？合租室友全是女孩子，小伙高兴住下，没想到搬过来后傻眼了。今年的客户小客厅中介介绍这个房子的室友都是小姐姐，她立马就交钱签了合同，结果过来才知道房子的真面目，没办法才约了我们来做保洁。合租小姐姐们可能平时忙着上班，没有多余的时间做打扫，到处都有小惊喜在等着我们。厨房要想打扫好啊，很少搞。遇到了有够抽多的油烟机，我就知道大家喜欢的环节来了，一泡一刷干净亮白。
麻辣烫汤底，你看饿了吗？灶台边的黑巧克力茶下来打包带走，接着擦洗2遍，注意让灶台重发美丽。其实厨房干净的秘诀是每天都清洁，一定要趁油污不注意清到个措手不及。你学会了吗？小哥问了些后续的维护细节，看样子是准备和脏污对抗到底的，请大家和我一起默默为他祈祷吧。相信小哥经过这段合租后，立定身怀18般家务经验，以后肯定能成为合格的居家好男友。哇，男女之情，你看看，在地上污泥了，黑色物体居然是油泥，这太……看看这客厅，难道是刚刚打完怪兽吗？外卖堆起来吃，不知道会不会更香？看看这地板像不像清水房刚装修完？这么脏的地板真是要需要多脏的脚才能踩出来呀！没想到更夸张的还在厕所，老表在厕所足足清洗了2个小时了。哇，你看一下我这个像不像在玩泥巴？师傅，你要不要在厕所来玩下我那个泥巴？你那个啷个玩呀？哇！不知道老公看到了什么，居然是这副表情。地板上这泥终于清理干净了，拆完窗户才知道原来是高清的。你们看看无法下脚的厨房，难道是要电梯脚炒菜吗？撒上爆炸盐，用水一冲，这冲走的不是水，是氢气的懒惰。来，老表，你看，你把这些油收集起，这些炒菜，包这些，挑你都没有。老表，我们单兄弟，你把它当油污嘛哟。喷上油污清洁剂，帮你消灭厨房所有角落。厨房是家里的心脏，一定要干干净净才好。我这厨房的客厅弄完了，怎么样？哎，嫂子，哇，你这个。他们2个简直是活宝，每天有他们，这家顿都变得有趣起来。累了一天，终于打扫干净了。不知道我们打扫成这样，主人会不会满意？希望主人以后千万别冲动借房子出去了呀！你绝对没有见过，这家人当初花2万买的灯，现在居然给我50，让我拆去丢掉它。哎，还不是老公妈妈辈嘛，非要装那种说才气派有面子。我觉得屋头装水晶灯的都是脑壳有疤，可不好这么说。又落灰又不亮。这样你也没必要喊我扔掉呀，这50块钱我帮你洗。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人家里也是装了水晶吊灯后悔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家宝。本来都打扫完了，女主人说加50，要我们把她家里的吊灯拆下来丢了。我和老公当时都震惊了。后面他又说，不止这个吊灯，家里的整体装修他都不喜欢，觉得打扫起来太麻烦。一个灯上面拆下来这么多零件，你看这上面的灰，用我们的玻璃清洗剂给它清洗一下。我们知道是这个原因后，就想着反正客人都出钱了，要是给它洗出来，不就一举两得了？我刚刚才知道这个是施华洛世奇的水晶，3颗都要1000。其实我们的玻璃清洗剂除了擦掉灯家里的浴室玻璃，就像这个女主家的浴室玻璃用它也可以擦得亮亮的。这个小水晶还挺好看，知道价格后，老公擦得更小心，就慢了一点。你这个不要
要开玩笑，洗不成这个。洗衣机洗完，我记得和婆婆打起来。没想到女主人真的是个急性子，没点爱情还根本干不了这活。其实他家这个水晶灯拆起来还是假的，主要就是要保持平衡，所以的这边拆一个，对面拆一个。它好像有可能没亮了，我们给它换一下。大意了，老婆。本来我以为这个灯只要半个小时就解决了，结果洗家装花了我2个小时。我把你洗的那个水把我们家都洗走了，我去洗了这里，你不是洗的又干净哈，我喊你好久又有空呢。突然时间是没空了。